大家好，我是 Coco，现在是台北时间呢2026年6月4日的晚上6点38分。比特币在今天延续跌势砸穿62000关口后开始反弹，最高拉涨去到64700附近，创4个月以来的新低点啦，多头被打得彻底灰飞烟灭。那么对于当前这种几乎腰斩的行情，散户大多数都在想什么呢？能够去进行抄底的动作了没有？以太币接下来想要翻身非常的难，那么该不该继续去追空呢？请跟随Coco的镜头一起来分析。首先来看到在今天早间呢，Coco有以文字的形态告诉大家比特币我们到底该如何去布局。当时的价位呢还处于62600美元附近，Coco就有明确跟大家说到过，下方这里呢绝对是一个支撑来的，也就是62500。那么在这样的一个支撑，如果能够受到支撑迎来反弹，我们上方需要关注的地方在哪里？64500美元。为什么是64500美元？因为这里是我们的一个流动性比较多的地带，也是属于我们小区间的一个下跌当中的小幅反弹一个阶段高点咯。所以在这样的一个位置受阻了之后，我们该不该去入场布局空单呢？那必然是该在这样的一个位置去追空的。你可以看到在今天它最高反弹来到哪里？64700美元附近，只比 Coco 跟大家说到过的多了200个点。所以在这里呢 Coco 也有提醒过大家啦，今天这一段下跌行情来说呢，很多朋友就觉得下方有支撑，我不敢去做空，我要等待一定的信号。那么 Coco 有没有明确跟大家说到过，有信号就是反弹，反弹关注好哪里？上方的64500。那么在今天反弹受阻的时候，你该不该去追空呢？那必然是可以去入场布局空单的。所以今天呢，Coco也有在公开频道里面做了这样的一个问题，反弹64500受压这一段顺势做空，大家有没有去入场布局呢？相信都有跟上的。从这上方来到现在这样的一个价位呢，我们日内短线来说不多不少，1500到2000个点是绝对能够拿下的，再次恭喜。包括呢 Coco 也有跟大家说到过啦，最近的以太币呢我们没有做多的交易思路，但是呢下方有一点点的支撑，能够迎来反弹，对以太币来说，若是能够把握住一些小区间的利润空间呢，绝对是可以去入场布局的。所以 Coco 呢也有带着我们的会员宝宝去入场布局了以太币这样的一笔做多的交易计划，就是看它这一个区间的反弹。但是在影片里面呢，Coco有提醒过，1825附近呢受阻了，绝对是给到我们可以去做空的，所以我们反弹看这1825附近受阻了就去做空，也是精准拿下了这一段反弹趋势，恭喜跟上的宝子们。好了，回归正题来说呢，我们看回到比特币的周线级别图上来，比特币周线级别图现在就是典型的什么呢？下跌行情，1浪、2浪、3浪、4浪。5浪当中，那么在这一段的5浪里面呢，只要它能够形成受支撑，然后像前方这样的一个阴 K 出现，像前方这样的一个阴 K 出现，我们能不能够去做多？那必然是可以给到我们抄底的机会的。但当前有没有这样的一个信号出现呢？并没有。所以对于接下来比特币我们到底如何去观察，周线级别图绝对非常的关键。明天就是最后一天，这一周 K 线就即将收线了，可能周末呢不会有太多的波动，但是呢我们比较期待的就是它能够对前方58000美元这样的一个位置插针了之后，收线收到65000之上，那么我在这里绝对会呼吁大家，无论是中长线还是现货去入场追多。但是现在想要去买入现货的宝宝们呢，时机已到，可以小仓位去买一些现货了。所以我后续呢会继续看空不变的。当然很多朋友会说，哎呀Coco，我今天看了很多 KOL 都在说它要跌到2万3万呢。其实Coco在这里跟大家说一下，我的交易系统呢一直都是它来到一些位置明确的跌破或者突破我的关注的一些关键位了之后，我才会跟大家说后续怎样的去走。我并不会说是在这里还没有明确的跌破之前，没有达到我想要它去到的位置之前，我就跟大家说，哎呀，一定会做多，一定能够做空。
不会这样子的。所以对于当前来说呢，比特币我们依旧会继续看空，也就是看着 0.628 这一个上涨，从我们这一个底部位置来到顶部位的 0.628， 这一个位置呢也缝合我们前低的流动性拿取的地带了，58,000美元附近。所以来到这样的一个位置，我会看一下它反弹的动作形成，那么我要在这一个位置绝对是要去入场追多的，包括我自己的仓位也会去追。这是大方向上来说了，那么小区间该如何去把握呢？日线级别图上来说，它还会不会去跌呢？在这里可可一直提醒过大家的就是62500是一个支撑，那么今天想要去追空的宝宝们，已经从64500去入场布局的宝子们呢，请继续拿住。那么还没有去入场布局的宝子们，该在哪里去入场布局？跌破62500了之后入场追空，看着60000美元，也就是我们前方这样的一个针尖节点。再一个为什么会继续去看空呢？其实这里就是资金费率上方空头量能也没有丝毫减弱，所以我会继续看空不变。再一个呢，你可以看到现在散户想的都是什么？散户想的就是最多也不敢，最空也不敢，跌到这样的一个位置了，好像它也明确跌不下去了，还是说我去做多了都被爆，所以我也不去做多，也不去做空。为什么可以这样子去说？你从我们的清算地图上方就能明确的感受得出来，上下的流动性都是没有出现的。为什么？因为如果他真的去追，上方下方都会呈现的黄色。为什么呢？因为当前的市场大家都认为也可以去做多，也可以去做空，然后现在追多的人是比较少的，很多人都被爆仓里面啦，都存在在爆仓当中，所以追多人会比较少。我也呼吁大家先不要去追多。再一个呢，这里更新一个数据，就是比特币的现货 ETF 净流入流出情况呢，你可以关注到又是净流出，这已经是持续第13天净流出了，并且流出量呢还不低 3.97 亿，而且你回看到我们这样的一个图表上方来呢，比特币从未出现过像现在这样子每一天都集中去流出，并且资金都不低的。这里虽然有流出，但是它有低有高，有低有高。这里虽然有流出，但是它流入量也在维持。但是我们现在是什么？持续净流出，并且流出量都蛮大的。所以比特币后续要不要跌，我们很恐慌。然后现在的情绪是怎么样？极度恐慌了。已经跟大家说到过，陷入极度恐慌，所以后续呢，比特币我会继续看空不变的了，我会看至下方的60000美元，跌破60000美元就是58000，那么来到58000了之后，我会观察是否会形成插针的动作，然后去做多。那么短线而言该如何去把握？就是这里4小时级别图或者是1小时级别图都可以，以实体跌破继续追空，想要现在去追空都可以的，我不会阻拦现在任何去追空的人。为什么？因为当前的趋势就是顺势而为，做空不变，你不能说是它还没有出现一些结构性反转就去追多的，那你的交易系统就彻底乱套掉了。在这里呢，Coco要温馨最后提醒一下大家啦，我在明天的时间段呢，会给出一笔免费的公开策略到我的公开频道当中，感兴趣的宝宝们呢，就一定要进入到公开频道里面和 Coco 共同前进，因为 Coco 给到的公开策略呢，一定是用自己的仓位去入场布局，再一个呢，是想要大家在跟 Coco 去交易的同时呢，学习并且完善自己的交易系统，而且公开频道还有一个点是非常值得你去进入的，就是 Coco 隔3x5呢，会跟大家说一下山寨币的入场点，包括今天早间 BNB 我有跟大家说到过，上周周六的时候呢，730绝对是一个阻力，不要在这里去做多，而是回踩的时候观察686，如果明确的跌破686，就是我们看空的交易时刻了。所以这里呢，你只要认真听了影片和进入到公开频道当中，你就不会错过这一整段的下跌行情的。这就是 Coco 想要给大家带来的一些能够帮助到大家去更好的交易的东西。再来看到以太币，以太币呢已经跌到我想要它去跌到的目标位了，1730。那么现在如何去看呢？我更多的会希望大家在以实体跌破1730了之后再去追空了，然后如果跌破这一个位置去追空，看至哪里呢？看至1530这样的一个位置，这区间是有200个点的，你关注好大级别图上，也就是我们日线级别图是否会明确跌破，但小级别图呢，你就要看好1小时级别。在这里，如果以实体跌破，那么我们就看空不变哦。看空看至哪里呢？看空我们就是
看至这一个地带。所以现在以太币呢有没有做空的条件？有，但是保守一点来说呢，已经去追空的宝宝们可以不管，但是还没有去入场布局的宝宝们呢，在跌破1730了之后入场追空，看至1530的位置。那么在这里呢，最后告诉一下大家，就是现在已经跌到这样的一个价位了，无论是比特币还是以太币，我们在高位去入场布局的空单宝宝们呢，就一定要记得分批止盈了。行情随时都在变动，不是说它能够按照我们真的它要跌到什么样的一个位置，它就真的能够跌到怎么样的一个位置去的，所以要小心。好了，今天晚间比特币和以太币的行情分析呢，可可也就分享到这里。时间是交易的本质，想获得更实时的交易思路呢，一定要点击可可的主页链接，进入到免费的公开频道当中。喜欢可可呢，记得按赞、订阅加开启小铃铛了。那么我们明天早上再见喽，拜拜。